雪落下来的时候，我总想起去年的白花，有些路只能一个人走。我以为走得够远就能把想念冻住，风会记得我来过这里，今晚雪会落在屋顶上。现在不需要出生成分镜视频，用一句话就可以把9宫格图片直接变成连贯的 AI 视频，太厉害了！来到小梦视频生成，选这个模型，给到提前做好的9宫格图片，描述清楚你的需求效果的就好了。其他的案例也是一样的方法，你也试试吧。